嗨，大家好，今天来分享一台笔电哦。这一台是华硕的 X560UD 哦。那这台在升级2.5寸的传统硬碟时，要有一个特别要注意的地方。那我们拆机拆开之后啊，这边的硬碟的排线会有一个细小的sensor连到这一个硬碟的外接的铁盖上但你装上去之后，你这个排线一定要锁在下面。如果你没有锁在下面，把它用在上面的话，螺丝压着，看起来好像有成功啦。可是你进系统之后，就会没有办法抓到硬碟所以你连分割都没办法分割，它在 BIOS 是有完全辨识不到的。这是华硕的这一台机器的特别的保护机制。那虽然这一台机器已经是2018年的机种了，但是未来新的机种也有可能还是会导入这种保护措施所以请各位在要加装硬碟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螺丝的锁的位置，才不会导致说，拆开老半天，结果怎么用都没办法成功，然后以为是自己的新买的零件坏掉。所以请特别注意一下，这个就是这样用。OK， 好，谢谢大家。